非常高兴在每周六的晚上6点半，我们都能够同一时间一起来敬拜神、赞美神。也欢迎在直播里面的观看的每一位弟兄姐妹，邀请你将你的手机关机，或者是转为震动，也将你身边的这个电视节目会影响你的，我们一起在祷告里面，我们也安静我们自己的心，求神来帮助我们，让我们一起从今天的神的话语来领受神丰盛的祝福跟盼望。我们一起同心来祷告。主耶稣，我们来到神你的面前，愿主你的话语再一次透过我们今天晚上的敬拜，让我们能够更安静我们的心，进到神你所赏赐的平安的盼望里面。因为我们深深的需要知道，你是我们生命的主，你是我们的主，我们一切的风浪，一切所遇到的难事，甚至我们遇到所有的恶势力，都要因为我们心里面的平安而得着离开这个恶势力的阻挡。愿主你帮助我们，我们需要更多在神你的面前认定你是我们的主。恳求你帮助我们，我们心里面不再害怕，让我们单单的来到你的面前来敬拜主。愿你成为我们生命的主，成为我们生命的盼望。我们在你面前献上祈求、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们。我们需要安静在神的面前，让平安来进入我们的心，深深的知道他是我们的主。安静，让平安入我心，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风浪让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平息。安静，安静，让平安入我心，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风浪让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平息。安静进入神的平安里面。安静，让平安入我心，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风浪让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平息。我不害怕，我仍然要敬拜，你陪我走向应许之处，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我不害怕，我不害怕，我仍然要敬拜，你陪我走向应许之处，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这个时候我要邀请你安静的在神的面前来祷告，求神帮助你，赐给你一颗平安的心来敬拜神。我们一起开口同声来祷告。主啊，谢谢，我们求告你，需要在神
让平安入我心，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风浪让我灵更坚定，在我身旁你是风浪平息。我不害怕，我仍然要敬拜，你陪我走向应许之路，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我不害怕，我不害怕，我仍然要敬拜，你陪我走向应许之路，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充满盼望的应许，充满盼望，我一生要敬拜，生命满有你的印记。主啊，我们向你祈求，愿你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生命，让我们的信仰，让我们的一生能够充满盼望的心，让我们的生命明白一生都要敬拜你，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回到神你的面前。我们晓得我们的生命需要有主你的印记，有主你的样式，有主你的形象，但我们的心里面有许多的惶恐，有许多的害怕，我们不晓得该如何去解决，但我们求告神，我们认定你是我们的神，你是我们的主，你必定负责到底。恳求神帮助我们，当我们再次来到神你的面前，挪去一切我们生命当中会阻扰我们亲近神的事情，让我们不再害怕，让我们的生命能够依然刚强壮胆，在神你的面前为主你而活。愿主你带领我们今天晚上的敬拜，让我们一起来领受神你的话语，得着智慧的心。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们。这个时候邀请各位，我们一起同心来做奉献。基督徒，我们一起透过奉献来经历，甚至来回应神在我们生命当中，他如何来为我们预备，甚至神也要再次丰富我们的生命。每一次的预备每一次的奉献，牧师也邀请各位，假如你是在观看直播里面的弟兄姐妹朋友，也邀请你能够找就近的教会，将你所关心的，你愿意回应神的金钱，能够奉献到主的面前来回应神。这个时候，我们一起起立，我们一起来做奉献的宣告的祷告。我相信凡事都是上帝所创造，他拥有赏赐与收回的权柄。此时，我愿意从你所得到的恩典，用感恩与敬虔的心，奉献在你面前。求主在我每次甘心乐意的奉献中，操练我更加顺服委身，分别我的生命。我相信奉献是栽种丰收的种子，我深信奉献是实践基督的生命，我确信奉献是生命主权的交托。求主按照你的信实与怜悯赐福我们，保守你的教会，坚固你的百姓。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们。请坐。邀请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像我们刚刚在奉献的祷告里面，我们知道奉献是我们生命当中那个很重要的应许。所以当我们在祷告当中，我觉得神都在预备我们的心。今天牧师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叫主喜悦的好工人形象第6系列的第2讲，有关基督徒如何度过金钱这一关。金钱这一关容不容易？如果你有工作，
就容易，那没工作就很难。特别是学生，特别是我们自己，假如当我们身边不够的时候，要度过金钱这一关，更是难上加难。可是呢，上次牧师跟大家有分享到几个很重要，基督徒要如何度过金钱这一个关。这一关呢，不是观念的关，而是关卡的关。基督徒，当我们遇到在社会上很多人说金钱是万能，人可以靠钱不靠神的时候，可是神的儿女必须要学习倚靠上帝，认识金钱观。甚至社会当中有许多人在说，必须要妥协才能够成功，为达目的不择手段来赚到钱。可是呢，基督徒不一样，基督徒的儿女，上帝的儿女，必须要学习，不是为了多得财力而行事不义，甚至要宁可为了少，为了金钱的利益取舍，而取得一个公义的心。所以这是基督徒、上帝的儿女不太一样的地方。甚至社会上，我们在看，有很多人说笑贫不笑娼，用金钱来衡量成功。可是神的儿女，上帝却要求我们必须要谨慎自守，内在生命不贪心，甚至呢，不在于自己存了多少钱。这是基督徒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有些时候生命这个社会上很多人都在说钱越多越好，没有人会讨厌钱的。可是神的儿女却是要有敬虔的心，因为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敬虔的心是何等的重要，你知道吗？敬虔就好像当我们遇到一件问题跟困难的时候，你会发现哇，原来我的生命竟然是如此的软弱。所以牧师时常分享，在我生命，我从过去到现在，我也经历过很多在软弱当中，可是因为学习敬虔，神赐给我丰富的喜乐跟平安。所以跟你旁边的人说你要有主的平安与喜乐。你要有主的平安与喜乐。再跟他讲，主的平安与喜乐需要透过敬虔的心。主的平安与喜乐需要敬虔的心。所以每一位上帝的儿女必须要明白，基督徒的生命在金钱的使用上，如果他有智慧我相信他的生命、他的工作、他的生活，甚至他这个人生的特质就会不一样。懂我意思吗？所以你看一下，牧师时常说，你们要时常看一下彼此看他的脸蛋，有哪里不一样？充满喜乐像我们的弟兄刚做完7月6号刚做完这个手术充满喜乐。他还是一样，今天就来招待服侍了。哇，我的心好开心因为我知道神的平安与喜乐在他生命当中。即使他遇到他的眼睛不舒服，但是他跟神说：“主啊，帮助我，让我能够依然回到神你的面前敬拜你。”就像刚刚我们在唱的诗歌一样，让我怎样安静，让平安入我的心里面，深深知道你是我的神。所以你的心里面就不会害怕。所以基督徒不会害怕，不是因为他不会遇到难处，也不是因为基督徒不会遇到不好的东西，也不是因为基督徒他不会遇到人的冲突，也不是因为基督徒不会遇到贫穷。所以我们每一个人要知道，我们生命是因为有主而得以刚强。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要了解上帝的儿女在看待金钱的生命观。我们身边有那个周报牧师都有填空题你可以除了听牧师讲道的时候，你也可以一边写那这边有那个，你这个圣诗可以给你垫着，好。那上帝的儿女在看待金钱的生命观呢？这次牧师说的是生命观有几个养成。上个礼拜牧师有跟大家分享，我们的生命的养成一开始都像是原料了。对不对？上帝呼召我们，拣选我们的生命，来到上帝的面前，成为他的儿女。那要做什么？我们知道了我要为主做工。可是我们都只是原料，我们还没有办法为主去表现出什么样子的样式。所以我们就像原料一样。什么是原料？原料就是没有生产能力啦，他需要人家帮助啦。所以跟你旁边的人说你要好好读经祷告。
你要好好读经祷告，因为当你还是原料的时候，你会透过读经祷告，你会认识神啊，懂我意思吗？当读经祷告就是帮助我们的生命从原料开始慢慢变化、加工嘛，我们要受圣灵的加工嘛，圣灵的感动扶持我们嘛。我们的生命必须要慢慢成为原料，变成半成品。半成品，我认为这是一个有生产能力的，但是还需要帮助。好，它虽然有一些技术哈，可是它还需要 push 它，帮助它。好，边学边做。好，所以呢，第三点。基督徒的生命还必须要什么？变成成品。那什么是成品？他已经有自给自足的能力哦，他不需要帮助，他懂得定时参加服侍神，跟随主。所以有自主能力的基督徒，他就是成品。可是他的成品有些时候他还会遇到困难哦，他可能遇到冲击，遇到不方便的时候，他可能又会受影响。所以这个成品啊。我说基督徒上代看待我们的儿女，我们必须要让我们的生命成为精品啊。好，那什么是精品？他的生命必须要有什么？要有丰富。他的生命如果没有丰富，他的生命他会因为什么？因为资源短缺，他就怎么样？他虽然有自给自足的能力，可是他没有办法继续下去，懂我意思吗？所以你会看到有一些很虔诚的基督徒。当他遇到资源短缺的时候，他就无能为力，因为他的生命的来源，他并没有让他的生命成为一个精品。好，所以我觉得我们或许有很多的同工，我们都还是停留在成品的阶段。所以我们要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生命能够因主而得着那真实的感受到丰盛的生命，而且是得胜的生命哦。好，所以牧师上次有跟大家分享。我们需要得到救赎，对不对？你不要停留只在救赎，你要有得胜的生命，甚至要怎么样？要有意向，要能够为主去完成使命性的工作，那才是真正的精品的生命。所以各位弟兄姐妹，以上都是金钱角度、金钱观的角度在看待上帝儿女的现实面跟实质面的关系。那么基督徒一生当中，他的丰富，我觉得不在于他拥有什么，也不在于他的内在外在富有或恩典的赏赐，而是在于他跟主的关系啊。所以我们也曾经看到我们的姐妹，哇，她遇到很苦呢，时常都在走医院呢，好，时常急诊，因为她是换过肾脏的姐妹。但是她的生命就像我们每一个人所听到的，就跟她的名字一样，她的名字叫做满足，真是。很特别，他的肾脏等待也是祷告来的。可是当他在生命的过程当中，他有很多挑战，可是他依然刚强面对。感谢主，他也这次心脏的手术也平安顺利。可是我们要继续守望祷告。我们的生命不是只有神都会让我们在成品的阶段，我们自给自足，那就是满足的生命。可是我们满足的生命还需要更丰盛，求主帮助我们，这是我们基督徒要学习的。牧师要带大家一起来认识以弗所书2章1到8节。圣经里面这样说：从前我们一起来念好，来，从前你们因着自己的过犯罪恶而死了，那时你们在过犯罪恶中生活，随从今世的风俗，顺服空中掌权者的领袖，就是现今在悖逆的人心中运行的邪灵。我们从前也都生活在他们当中，放纵肉体的私欲，随着肉体和心中的意念去做，和别人一样，生来就是该受惩罚的人。然而上帝有丰富的怜悯，因着他爱我们的大爱，竟在我们因过犯而死了的时候，使我们与基督一同活过来。可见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他又使我们在基督耶稣里与他一同复活，一同坐在天上，为要把他极丰盛的恩典，就是他在基督耶稣里向我们所施的恩慈，显明给后来的世代。你们得救是本乎恩，
也因着信，并这并不是出于自己，而是上帝所赐的。好，以弗所书，保罗特别告诉我们一个很重要：从前我们都是因为自己的过犯而过着一个会死的生命。那么意思就是说，如果我们不再过着像以前的那一种心灵层面犯罪的生命态度而生活的话，那会怎么样？应该就不是死了吧，对不对？那么这就是牧师要跟大家分享的第一个很重要的国度关系。你觉得信耶稣的人、信上帝的人，他的生命是怎么样？是他自己活得很精彩就好吗？还是他自己得了很丰盛很多就好吗？是这样吗？我觉得基督徒要活出的生命是要让人明白他的生命是活过来的，而不是死的生命。我觉得生跟死它就是天壤之别，非常大的一种很重要的观念。在圣经里面，他一开始就说：从前你们因着自己的过犯而罪恶，过犯罪恶而死了。那时他叙述了，你们就是在过犯当中，从第2节到第3节，有没有？你注意再看哦。你们在过犯罪恶当中就是今世的风俗风俗是什么？顺服嘛，顺服那空中掌权者嘛，对不对？看那个我们看新闻节目你看到有人在钻那个什么哪一个神明的教的下面神教的下面，看好像很灵验我马来给看买，有没有顺从很多在我们生活当中那种空中掌权者的领袖？有没有？最近这个礼拜发生了一个很有名的艺人，有没有？你们知道是谁吗？Coco， 对，48岁，他歌声很好我年轻的时候很喜欢空中掌权者的领袖，不是吗？虽然我们不认识他，可是他声音好好听我每次都一定要听到他的声音。空中掌权者的，虽然他不是空中，可是我们想象的是，那就是一个偶像，就是现今在悖逆的人心中运行的邪灵。有很多人用很多不同的方式咒诅、毁谤，那一些都是邪灵，会让你一个人进入到生命里面很难度过。如何得着丰盛？我们从前都生活在他们当中，放纵肉体的私欲，对不对？唱 KTV 不要礼拜天我们大学的时候，我同学时常约我，委员我大学4年我们学校有什么活动，你都从来都不参加。我说因为我要去礼拜我要去敬拜上帝我真的很难。如果你们排在礼拜6，我就可以去了。可是他们排礼拜6，我晚上又要去圣歌队教会敬拜团。真的，我在那当中我现在在看的时候虽然感觉好像有点可惜，可是我就在想，我也曾经跟着他们在周间考完试的时候，就来夜唱，你知道从晚上唱到天亮，那个多累，你知道吗？可是晚上好像好高兴那个时候跟着他们喝啤酒，放纵自己的私欲，随着肉体心中的意念去做，和别人一样，不就是这样吗？可是我累了好几天，隔一天我记得要那个团契要开会，不好意思，我身体不舒服，我并没有跟他们讲我去跟他们去夜唱，我只能够说个小谎。你看人的心中随从别人的方式去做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很多行为就开始改变。然而上帝有没有丰富的怜悯？我告诉你，跟你旁边的人说，神会怜悯你。就算你犯错了，就算你随着世上的人的一样的那一种罪性，上帝依然怜悯我们，因为他爱我们的大爱告诉我们，竟在我们因过犯而死的时候，使我们与基督一同活过来。所以跟你旁边的人说，你要相信耶稣基督会救你。你要相信耶稣基督会救你。耶稣基督就是上帝爱我们，他不希望我们跟他的关系脱离了，所以他透过耶稣基督，圣经说，竟在我们过犯而死的时候，与耶稣基督一同活过来。因为耶稣基督有没有复活？基督有复活吗？
有3天复活。如果他没有复活，我们就没有那个应许，复活的应许跟盼望。所以可见你们得救是本乎恩啊，是因为上帝怜悯我们的恩典。所以我们要不要怜悯别人？要不要？就算牧师也要怜悯，牧师也会做错事。不要想说牧师都很伟大，牧师也是人。我也有些时候会做错事情，对待我的太太讲话比较大声，让她流眼泪。好，对待我的孩子不小心就揍了他一顿。好，各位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都会因为小事情而犯错，但是我们的得救是因为本乎上帝怜悯的恩典。所以他又使我们在耶稣基督里一同活过来，一同坐在天上。哇，多么伟大，多么荣耀的事情！为要把他极丰盛的恩典，就是他在耶稣基督里面向我们所施行的恩慈，显明给后来的世代。注意哦，我要告诉各位最后这句话，第7节后面，你的生命有没有因此因为上帝的恩典，因为他的怜悯，你感受到你领受这份恩典，你愿意把这份祝福怎么样去传给你的孩子，去带给你身边的人？这就是上帝的国度观。福音绝对不是单纯你得救，也不是单纯一个你讲你要信耶稣基督你就得救，这么简单的福音不是。上帝爱我们的心是透过耶稣基督得救的恩典，救赎我们生命，让我们得救的恩典，而要显明给未来还不认识主的人。所以再次说明，保罗说：“你们得救是本乎恩，也因着信，并不是出于自己哦，是上帝所赏赐给你们的。”所以我觉得，在我们生命里面，我们要了解，当我们要了解什么是基督徒的金钱观，我觉得你一定要了解。如果你不了解上帝的国度观、金钱观，我告诉你，牧师这一堂讲道下来，你还是学不到，因为牧师不会教你怎么赚钱因为牧师只会告诉你什么是上帝教导我们的生命智慧的功课。可是基督徒面对金钱的关系，其实我们也可以从我们跟神的这个恩典的关系当中，神的祝福的关系里面，我们就会得着。所以一般来说，一个信主的人往往会单纯只重视到几个。所以刚刚好，牧师我再一次跟大家一起来分享我们刚刚看的圣经的重点。这个是国度观。然后呢，牧师有做一个圈选的部分。在我们犯罪的过程当中，他使我们在耶稣基督里一同活过来。我们大部分在教会里面谈的都是基督徒跟耶稣基督的关系，对不对？那这种关系就像在圣经里面所谈的第5节到第6节，有没有基督徒，然后跟耶稣基督的关系？那后面呢，把这个丰盛的恩典的祝福，有没有？这时候是在耶稣基督里，教会有没有在耶稣基督里？有的，因为教会就是神的殿，对不对？这就是在耶稣基督里向我们显明他所施的恩慈。所以有些有需要的人，他进到教会来，像我们今天有一位新的姐妹，她有需要的时候，当她进到教会来的时候，她就看见了神的恩典，她就领受到了从教会的整体的感受上面去领受到，这就是上帝恩典的地方。所以呢，后面呢，他还有说，教会是要怎么样？要带出能够显明给后世代的人知道。所以教会一定不能只有在谈基督徒该怎么做了，或者是耶稣基督是什么样子的耶稣啦，不单单是谈这个。我觉得这样就会比较狭隘。所以牧师期待我们接下来牧师会用更多都是用这几个主题来跟大家分享：教会是什么？基督徒是什么？耶稣基督是什么？甚至基督徒要怎么样活出一个国度的关系？你可能会觉得这个国度的关系好像是好像进入一个什么，好像什么邪教团体不是它不是像一个邪教团体就把你纳入在这个国度里面然后要你做什么有异端这种基督教我不说，但是我要告诉各位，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一定要往这5个方向以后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所以我们要了解哪5个方向。一个信主的人往往单纯只会重视到了解这2个，如何成为基督徒跟认识耶稣基督。但是呢，我们必须要开始有更多的上帝国度关系。你觉得上帝爱我们会只有担心我们的生命问题而已吗？
我时常在想，上帝创造我要干嘛？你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上帝创造你，在长义城，住在长义城或住在哪一个区块，要做什么？大桥教会从703乡来到这个地方，要做什么？我觉得都有他上帝的那种国度观，要告诉我们什么？我时常在想，如果我只是单纯成为一个基督徒，很简单，我就信主，然后受洗，然后决志祷告，那就成了，我就是基督徒啦，我也相信耶稣基督啊，这么简单吗？我觉得应该没有那么容易。所以我觉得上帝他的创造，他的生命的目的，一定有他的意思存在。所以跟你旁边的人说，上帝的心意你要好好明白。上帝的心意你要好好去明白。所以马太福音，我简单举一个例，我们大家都非常熟悉的马太福音6章9到15节里面有谈到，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尊你的名为圣，有没有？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后面的我不说，因为大家都知道，但是我只讲前面主的祈祷文。前面耶稣基督在祷告里面就已经讲到了一个国度观了。我们在天上的父啊，愿人啊，每一个人都尊你的名为圣啊，就是没有人尊你的名为圣啊，不把你认定你就是我们的主啊。愿你的国降临，让他们明白，他们不是单纯的一个信仰，而是要把你的国度，平安的国度，带给人祝福、生命祝福的国度。所以跟你旁边的弟兄姐妹说哈，把你领受到的平安带回去你的家里，把你领受到的平安带回你的家里。一个没有国度观的牧者，他在讲的就是说，你有没有平安？有，感谢主。这叫单纯还没有国度的平安。有国度的平安，我会告诉你，你要回家，你要把你所领受到的带回家，带到你的工作职场。所以，我们的姐妹今天会来，是因为她的主管，对不对？你的主管他有国度观，他知道你有需要，他告诉你，你可以去找教会，他会告诉你，你要去亲近神。所以我要告诉你，一个有国度观的基督徒，他绝对会有更多的渴望，在他身边周遭，不管是亲人、朋友、家人，都会期待。所以我时常在想，为什么我们长老教会的信徒为什么不会复兴？就是因为没有国度观。这样懂了吗？我终于理解了。牧师时常在祷告里面，我说主啊，为什么我们大家好像牧师在台上是在唱双簧，好像自己在演戏一样，大家好像不了解。但是牧师要重新带大家来了解，基督徒需要有国度观，甚至呢，基督徒还需要了解明白，在我们生命里面呢，我们需要不断的在神的面前明白。箴言3章9到10节这样说：你要以财物和一切出手的土产尊荣耶和华，这样你的仓房必充满有余，你的酒债有新酒盈溢。哇！今天牧师带大家要来看箴言第3章，好，3章第9节到15节，我们要一起从这5个角度一起来看，基督徒如何在金钱观里面，上帝的心意是什么？好，这5个角度，你只要好好去分析，甚至去理解，我相信你，不管只是在金钱上，连你的生命里面，你都会了解你要怎么样活出一个不一样的生命。好，第一个，我们从圣经里面箴言第3章第9节到第10节说，你要以财物和一切出手的土产尊荣耶和华，这样你的仓房必充满有余，你的酒榨有新酒盈溢。这句话里面呢，你我的生命都是上帝所赎回来的，阿们。你相信吗？你的生命是上帝所赎回来的。那么我要问各位，你如何在上帝所为你预备的财富、金钱上面来回应神？这句话的意思就是在指这个。我再讲一次哦，在你的生命里面，你如何用上帝所赏赐的金钱、财富上面来回应神？这就是我们看的这段经节。你要以财物和一切出手的土产尊荣耶和华。一般基督徒普遍是我有多少钱，
我再来奉献，这种概念。可是比较少会去用主啊，我的钱不太够，我要求你赐给我能力，让我每一个工作的环节为我带来更多财富上的自由，奉献给你。注意哦，是后面这句话，我可以奉献给你，我可以祝福更多人。你们有没有想过用这种方式祷告？敢不敢祷告？敢不敢挑战看看？你们可以尝试看看。圣经里面他教导我们，尊荣上帝是什么？尊荣上帝是一种做法，它代表的是用奉献的行动来荣耀神。你看台语哦，台语是啥啥？就用你的财物甲一切偷水的土产，献给上主，献给上主。我的经验哈，牧师家里面哈有种很多芒果，几乎每次我的爸爸他只要芒果开始生产的时候、收成的时候，他就会委员你得教会哈，就拿去教会分享给弟兄姐妹。我记得以前我们家在收成这些农作物的时候，我妈妈总是会把它偷偷的拿去教会奉给弟兄姐妹，甚至分给人哦。我爸爸总是说啊，我们自己人都还没有吃，你就把它拿去分享了。可是我妈妈她就是类似圣经节所说的，一切偷水啊，偷水的土产啊，就是偷一水的土产哦，他会用奉献的心志哦，你知道吗？他奉献的心志，我记得每次那时候，我爸爸总是把这些水果留着自己吃的时候，那个阶段，几乎要么就是这一年丰收，下一年就没有了，就变少了，很奇怪哦，这是我的经验哦。所以当我在看神的话语，我会觉得这是真实的，因为在我的生命里面，我是真实的体会到，如果你是没有钱，可是你是一个农夫的话，他种植的产物要怎么样尊荣神？圣经里面说这个台语叫做献给上主啦，尊荣神。基督徒的生命要怎么尊荣上帝？大部分的人我们就说我要服侍神，我要做什么？可是我们在金钱上，我们不会懂得要更多的奉献给主所以我们要记得，圣经里面第10节说，你的仓房必充满有余，这是一个应许啊。很多人都不期待，可能期待，他也认为那是做白日梦。可是你的做法一定要改变。所以基督徒，假如你的生命态度，你没有去尝试上帝要如何赏赐的应许，你真的会很难体会得到。所以我讲这些，你会发现有一个很重要的行动，叫做什么？实际奉献的行动。我不是说单纯金钱哦，还有很多生命的态度。所以牧师也要祝福今天来这位姐妹，祝上帝要祝福你。当你的心志说主啊，我愿意来到神的面前，我就认定你。过去我有许多事情我忘记了，我失去了，但是我重新回到你的面前，求你让我再次得着真实的平安与丰富。所以回到神的话语里面，11节到12节里面也告诉我们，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关系，因为他告诉我们说：“我儿啊，你不可轻看耶和华的管教，也不可厌烦他的责备，因为耶和华所爱的，他必责备，正如父亲责备所喜爱的儿子。”各位弟兄姐妹，责备，刚刚你听牧师讲完，你一定有一种感觉，有人一定会有感觉，说牧师，你是不是比较富有啊？你都真的不知道我们多苦啊！真的哦，有可能哦。有人一定会认为我讲的话像在责备他，责备他不奉献，责备他没有能力。我告诉各位，圣经里面教导我们，牧师在教导的，绝对不是在责备让你这个人的价值没有，不是。我们的态度都是像圣经里面所说的，他说：“我儿啊，你不要轻看耶和华的管教。”圣经里面讲到这个管教是多么的重要，你们知道吗？小孩子一个孩子他不受管教就不会做人啊，对不对？小时候他出生的时候，你不管他，他会做人吗？我们知道他一定感觉上不太会做人，对不对？因为他没有受好管教，也不会享受人的福分一样。
所以我们要知道，管教对一个人来说，这是一个很重要，因为这是上帝的心意。所以很多时候，我以前不太喜欢听我妈妈跟我讲说我哪里做不好。我觉得妈妈你讲的都是年轻人的话语，说屁话，乱讲，甚至会跟她生气。可是我现在我很喜欢，甚至我也很喜欢弟兄姐妹，有些时候会私下告诉我说，牧师，你讲道的时候可能要留意一下哦，哪个部分太过于直接了哦。然后说对，谢谢你告诉我。这就是管教，所以不要厌烦。如果你发现有一些事情听起来好像很刺激你的心我告诉你，来学习牧师一起说，谢谢你告诉我，谢谢你告诉我。我觉得这种就是一个很好的观念了，也是一个很好的学习态度。好，所以管教对一个人的生命来说是必须的，因为特别是在我们的属灵生命上，没有管教我们就不能够成长，没有管教我们甚至没有办法更加亲近神哦。注意哦，如果你要能够亲近神，你就可以远离不好的事情。阿们。如果你要亲近神，你就可以远离那些不好的事情。那么你要怎么样亲近神、靠近神？举反面，叫什么？被管教。所以我要告诉各位，圣经里面，从以色列的历史里面，他们为什么在旷野40年进不了迦南地？我告诉你，其实要进去迦南地没有那么远啊，对不对？有研究过圣经的人都知道，他们要进到旷野这个，甚至从旷野要进到迦南地，他们不需要。可是实际上，有人说他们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呢？是因为以色列人他们所表现出来的行为让上帝不高兴，对不对？很奇妙哦，他们花了很多时间在跟上帝抱怨。那基督徒不就是这样吗？他为什么没有办法领受非常丰富，受到很大的祝福？就很简单嘛，因为他爱抱怨，抱怨神说神没有给他那个，神让他的际遇不好，神让他遇到的事情都好衰哦。所以我们要了解，一个偏差的生命态度会让一个人，无论是对金钱的使用，对上帝所要赏赐的丰盛，都会造成很大的影响。所以我非常喜欢这2段圣经节，申命记29章第5节说：“我领你们在旷野40年，你们身上的衣服并没有穿破，脚上的鞋也没有穿坏。”真的呢，你要回想，好好去回想。你现在有房子住，我们不像以前那样，以前的教会还会滴水呢，不像现在这样还有冷气吹啊。圣经里面说，你也要纪念耶和华你的神在旷野引导你这40年，是要苦练你、试验你。要知道你心内如何，肯守他的诫命不肯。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一起说，有时人对我们提醒的时候，我们一起说，有人对我提醒的时候，有人对我提醒的时候，我愿意更多的学习的心，我愿意更多学习的心。希伯来书12章11节说，凡管教的事，当时不觉得快乐，反觉得愁苦，后来却为那精炼过的人结出平安的果子，就是义。注意他为什么说后来却为了那精炼过的人？因为有些人就是不愿意被精炼，所以有些时候牧师会教导同工有些时候也会反抗也会有他的意见可是我要告诉你们，你一定要试着学习看看，试看看，因为牧师会跟大家分享，就是我有精炼过，我有经验过这种丰富、这种平安、这种果子，那这种祝福就是好的，就是义。所以各位弟兄姐妹，在我们生命里面，求神帮助我们。我们在金钱上，我们一定要做神喜悦的好管家。所以我们不是在金钱的观点上是拥有，没有失去这种关系。我要告诉你，不是这种关系。基督徒的金钱观绝对不是你拥有钱或者是没有钱这种关系，而是在你的生命里面，你要去经历，愿不愿意，愿意还是不愿意，体验真实，还是你现在的感受好像还不是很真实。我要的是这种东西，懂我意思吗？我要再说一次
基督徒要了解金钱的关系，不是你拥有钱跟没有拥有钱的关系，而是你要去体验神给你的生命，是你愿意或不愿意的关系当中去感受上帝的同在与否，懂了吗？所以各位弟兄姐妹，生命记今天牧师要再带领大家一起来看另外一段圣经节，生命记26章4到7节，我们一起来念好。来，祭司就从你手里把筐子接过来，供在耶和华你上帝的祭坛前。你要在耶和华你上帝面前告白说：我的祖先原是一个流亡的亚兰人，带着稀少的人丁下到埃及寄居，在那里他却成了又大又强、人数众多的国。埃及人恶待我们，迫害我们，将苦工加在我们身上。于是我们哀求耶和华我们列祖的神，耶和华听见我们的声音，看见我们所受的困苦、劳役和欺压。我要告诉各位，这里讲到了几个什么东西？第4节到第7节完全讲到了一个重要，基督徒求告上帝，透过祷告，他们的经历过了苦难，对不对？可是呢，我要告诉各位，在第8节到第10节里面呢，上帝怎么帮助他们？他用大能的手和伸出来的膀臂，用大而可畏的事情和神迹奇事，带领我们出了埃及，将我们领进这个地方，把这流奶与蜜之地赐给我们。耶和华啊，现在我把你所赐给我地上出熟的土产奉了来。随后你要把筐子这个篮子放在耶和华你上帝的面前，向你耶和华你的上帝下拜。我要问各位，基督徒的金钱是你赚来的，还是上帝赏赐的？你要想这个问题。圣经里面讲的就是这个。随后你把筐子这个篮子，你的丰收放在耶和华上帝你的面前，向耶和华你的上帝下拜。神啊，这些东西都是你赐给我的。我刚刚有讲到，基督徒不要用拥有跟没有、失去这种关系在看待你所拥有的财富，你要看待的是这些东西，你愿意或不愿意带到上帝的面前来跟神 talk， 来跟神对话。我要告诉各位，当你了解这个，你就会知道圣经里面这段话所讲的，他用大能的双手过去帮助我们教会从无到有，从有到无。我们从原先的原有的教会变成没有教会，我们的信徒每一个人从无又再次拥有这个地方。我觉得有上帝的应许在，你们相信吗？你们相信吗？你们进到上帝的教会，你相信有上帝的应许在你身上吗？这个就是牧师要跟大家分享的。在我很多时候，我们要知道教会建造教会，我们必须要在教会里面有见证，有体会上帝的救恩，感受到丰盛的赏赐，谦卑的委身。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时常活在神的恩典当中，去明白上帝的国度。期待我们的生命不是活在自己的环境里面，而忘记了神有他奇妙的计划。在我们今天所看的圣经节里面呢，第11节里面他说：你和利未人并在你们中间寄居的，要因耶和华你上帝所赐你和你家的一切福分。注意哦，欢乐哦，好特别哦。很多时候我们只在自己的喜乐享受里面，我们忘记了我们的一切都是上帝所赏赐的。这次疫情，我们知道，若没有上帝的带领，你现在会坐在这里吗？平平安安的敬拜神吗？应该不太会，因为我们知道这次疫情，就算你再有钱，如果你染病了，如果你的身体的机能没有办法抵抗这次的病毒的时候，你应该不会坐在这里，你的生命是结束的，你的生命是告一段落的。所以各位弟兄姐妹，神说，我们刚刚看的那段圣经节我们把这些丰盛带到神的面前。我们要知道你和利未人并在你们中间寄居的，就是这些朋友们，
不认识主的人也好，要因为耶和华上帝所赏赐我和我家一切的福分，怎么样？欢乐。当你看到牧师刚刚分享的，我们家庭的那个产业芒果分享到我们当中的时候，你会不会欢乐？你是要欢乐的，你会期待说：哇，好棒，我也要像这样，懂我意思吗？好，你不要想说哦，牧师每次都在夸口，我其实我觉得夸口跟谦卑的这种心实际上它只是一个关系而已啦，一个转念的关系啦。我觉得我们把它换个角度想，其实就知道，其实并没有那么严重，也不是夸口的这种关系。我觉得那是一种祝福，牧师是期待说我们大家能够理解。好，所以呢，在我们生命里面呢，我们要理解我们今天所看的圣经节，在享受神的恩典当中，不可以忘记是恩典的神，才能够保守我们自己的生命长长久久在神的应许当中，不至于在恩典当中堕落。而且呢，百姓他进去得了这个应许之地，他从此才能够活出真实的在应许当中享受丰盛的恩典。而且圣经里面也告诉我们，在我们今天刚刚所看的圣经节里面，活在恩典当中的人很容易会忘记是恩典的神，而且会渐渐忘记这个财力，这个我所得到的这些财富是靠着我自己去得来的。甚至呢，我们要了解恩典等于就是一种祝福，也是一种试验。有些人吃得饱足会分成两种，一种一吃会饱，吃会饱伊会讹了上帝，讲主啊，感谢你赏赐给我这多的物件，伊会讹了上帝。若有的人吃会饱咧，伊会安怎？伊会骄傲，伊会吃会饱讲你看，你看我拥有这多物件，你得安怎？你得爱安尼享受啦。食人咱物件拢早袂走，钱早袂走啦。趁你活的时阵，好好享受啦。这句话有没有毛病？知道吗？我觉得这句话其实讲的就像我下面所讲的，吃得饱足的人，他也很容易让人感觉到心高气傲，忘记了上帝。一切的赏赐都是由上帝来的。所以各位弟兄姐妹，牧师期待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活在一个愿意。你要知道你拥有的是什么。星宇航空，我们知道这个董事长张国伟他原先他们的公司航空公司是什么公司？那个网站长荣。后来因为疫情，的关系在整个疫情当中的所有航空公司，星宇航空这个董事长就一起当属定董事长，他也是机师他曾经说过一句话，有人问过我去看那个节目的时候，突然间看到，我也很讶异。有人他就问一句话，他就问说：你们知道飞机的这个怎么唱？头等舱为什么有头等舱？你们知道吗？你们知道为什么有头等舱吗？你知道很多高贵的名酒那个酒厂他们要给这个车上，你们有去车上这个飞机上喝过酒吗？有提供很多酒饮料，对不对？美酒就只有在头等舱，而且呢，只要你的飞机没有头等舱，这个好酒就不会在你的飞机上面使用。所以呢，很奇妙，我就觉得说，原来因为你有头等舱，所以你就拥有了美酒。那如果你没有头等舱，你就没有办法享受到美酒。那这个意思是什么？我要问各位每一位上帝的儿女，我们是不是坐在上帝恩典的头等舱里面？了解吗？你有没有真实享受到这个美酒啊？你是有的，但是，我们没有中过乐透，对，我们都坐经济舱，我也是。可是我要告诉各位的是，当我们的生命里面，我们其实在上帝这个非常有能力、恩典、祝福、平安的这个教会里面，我们的生命活的在回去的时候，牧师期待你们的生命不要坐在，就像刚刚讲的，我们是坐在经济舱的。好，我们要告诉我们自己，主啊，我的生命是不一样的，因为你，我是被你救赎回来的，是你用重价救赎回来的生命，我们是不同的。
所以既然你的生命不同，你的生命就要有喜乐，靠主有喜乐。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求神帮助我们。我们的基督徒有2种基督徒，一种叫做国民的基督徒。什么是国民？国民叫做中华民国国籍，你只要有国籍啊，小朋友都是嘛，对不对？弟兄姐妹，我们在教会里面每一个弟兄姐妹，只要你是信主的，你爱主的，你喜欢这个基督教的，你进到教会来，你都是属于国民啊。可是呢，我们有受洗嘛？我们会成为基督徒，受洗成为合理的教会的会员，对不对？所以我要告诉你，基督徒的行动，就是我们基督徒要有公民的责任。每一位基督徒都要在教会里面有责任，负起爱教会、爱自己的生命，传递福音，把神国的爱传递出去。愿主赐福大家，让我们一起来经历我们如何活出一个神所喜悦的生命，在金钱上，在你的生命里面都能够奉献给主。我们一起来祷告。全能的上帝，我们满心感谢你，愿你的灵住在我们生命里面，帮助我们，祝福我们，让我们的生命不再受世俗许多情欲的影响跟吸引，让我们学习活出一个圣洁的生命。主啊，我们愿意领受从你而来呼召的使命，拣选我们，我们晓得我们必定要活出一个受拣选公民的责任跟义务，在你的国度，在你的教会，在主你的耶稣基督得救的福音上，在我们身为基督徒的角色上面，在建造教会的里面，我们都能够好好的去学习跟随主的样式，把上帝国的福音带到我们生命里面，带到我们的家庭，带到我们生命的工作的禾场上。愿主你的名在我们生命当中因此得着荣耀。愿你赐福我们，带领我们。今天我们也非常高兴，你引导你的儿女来到神你的面前。愿主你赐福他，保守他的心。或许有许多令他感受不好的地方，恳求神亲自引导他，将平安，将主你的灵带回他所居住的地方，让他有平安与喜乐。愿你听我们的祷告，赐福我们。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们。好，我们今天聚会到这边，也欢迎每一个在每周6晚上6点半，我们同一时间都能够一起来观赏、来聆听神的话语。愿主赐福大家平安。